大家好。那么现在到了这个秋冬季节啊，因为现在冬季天气特别寒冷，就是有一些患者就会出现咳嗽的情况。那么咳久之后呢，还会有痰。那么这个咳嗽来讲呢，首先最开始的咳嗽，我们一般来说什么呢？是由风寒犯肺所造成的。因为我们讲肺为焦脏啊，它是和外界进行直接接触的，所以特别容易感受外界的风寒风热。那么现在天气凉呢，就是感受风寒。那么风寒最开始的时候咳嗽吐痰，那么一般出的痰是白色的痰，而且带泡沫，所以经常来患者就问我，你这个咳嗽之后有没有痰呢？痰多痰少啊，能不能咳出来啊？然后是什么一个状态呀？就是最开始风痰的咳嗽呢，这个痰咳出来呢是偏稀的、偏白的，然后呢是带泡沫的。那么对于这种患者，我们怎么调理呢？进行治疗就是说，就是补肺气、祛风寒。像我们平常可以用麻黄啊、桂枝啊、防风这些来说，排风寒的药。再有呢，加一点这个止咳的。像就是川贝啊、遮贝这类呢进行止咳啊，加诸如祛痰。那么有一些呢，就是咳嗽日久，咳嗽时间很久，就刚才讲的咳嗽时间短，那么很快它也就好了。有的患者啊，就是咳嗽1个月、2个月、3个月，这就久咳。久咳之后呢，这个痰出现的就是比粘稠比较少，或者是咳的时间再多一点的时候吧，它有时候还会出现带血丝的情况。那我们讲这咳嗽日久，就不只是肺气虚的问题了，会伤及肺阴。就是肺阴不足，所以这时候的调理是什么呢？要滋肺阴，就是前面咱们说的祛风寒，咱们说麻黄桂枝啊，有时候用杏仁啊。那么润肺的时候就不是这样的，要清燥，用百合啊、杏仁啊。止咳的话也可以用川贝、紫苑这一类润肺阴，所以这两者的治疗呢不是完全一样的。好，那么今天关于咳嗽和痰多的问题呢就谈到这儿，大家有什么想法和意见，可以在下方评论区留言。我有时间会给大家一一回复。